它是生长在沙漠中的虎狼之药，因其药效过猛，寻常医家不敢轻易使用。但在张仲景的《伤寒论》中，它却是可治百病的良药。在干旱少雨的沙漠中，严峻的自然环境使得任何生物都不能长期的生存，但却有一棵神奇的植物孤独地矗立在沙漠之中，它就是麻黄。寒冷的冬季是麻黄药效最猛的时节，因为经常采割麻黄，慢慢的简永英的手关节就落下了病根，每次干完农活后，手都会感觉到肿胀疼痛。后来他从村里的老人口中听说了一个偏方，将麻黄切断，加入花椒和葱须，放在锅中用水熬成汤，然后将手放入汤中浸泡按摩，手上的疼痛麻木就能得到很好的缓解。根据现代研究表明，麻黄中含有多种生物碱，具有解热、抗病毒等作用。在中医看来，麻黄味苦性温。《神农本草经》中记载，麻黄主中风伤寒、头痛温疟、去泄热气。作为一味传统的中药材，麻黄已有上千年的历史，一直到今天都是医者们的偏爱。冯世伦，首都国医名师，临床行医53年，擅长使用张仲景经典古方治疗各种疑难杂症。这一天，他的诊室里来了一位长期呼吸不畅的病人。这位患者鼻塞长达10年，每天只能通过药物来缓解病情。流涕神痛这些个，还有咳嗽吐痰，有烦躁口渴，发热恶寒，有什么症有什么药，这样方正对应来治愈疾病。根据病人的情况，冯世伦采用张仲景的经典古方大青龙汤来治疗他的疾病。在原有的基础上，他进行辨证治疗，加入桔梗等中药材，寒热并用，从外表和内里双重出发。在方剂中，作为君药的麻黄，因其药力过猛，主要起到发汗散寒、宣肺平喘的作用。而麻黄这株植物却含有着完全不同的一面。生长在地表上的麻黄用于发汗，而生长在地下的麻黄根却是作为止汗药。两者虽生长在一起，但功效却完全相反。因此，我们也可以想象，古代的医者为了了解每一味中药材的功效，付出了多少的努力和代价。